皮皮、皮小妹，好玩的游戏就要开始了，叫上你的爸爸妈妈一起来玩吧。气球有魔力，纸巾在气球上来回摩擦，靠近水流，看，水变弯了，是不是很神奇呢？找个气球试试吧，小心不要弄湿衣服哦。找出这些东西，跟皮皮和皮小妹一起玩吧。纸巾在气球上来回摩擦，靠近水流，看，水变弯了，是不是很神奇呢？找个气球试试吧，小心不要弄湿衣服哦。